管家，这桥是发生了何事啊？这桥啊，摇摇晃晃，它走着不踏实，无论动哪根木头，都会牵扯到其他。若陈娘子帮我取图，我亦可对陈娘子要做之事守口如瓶。我要做什么事儿？ 将军说，要领今日来的儿郎们去演武场耍耍，我只不过想去看看热闹。啊，方才刚说到，十一郎。哎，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。袁公子，你可会笑？哈哈哈哈哈哈！那有座桥，咱们上桥吧。 信了，你们这么怕我们报信，是因为你们根本就不是贼匪。知道的越多，越活不成。我要你偿命！给我上！是。别怕，我来了。 林将军、单剑雄，你们竟都在这里，我在义清了。就是他。这雨也下起来了，不如我们尽快动身，去别院吧。裴娘子，你就坐我的马车。